For me, it's one of it's my first movie, and I really at first because in the movie you have a kissing scene, yeah. So yeah, but for me it's more than that. It's not only kissing. The movie it's not only telling you it's about men to love men together, but it's more than that. It's like a family movie. OK， 来。这是我最喜欢的一部电影，也是我拍的第一本电影。它不仅仅是关于男人和男人之间的爱情，对我来说更像是一部家庭的电影。我非常的喜欢我拍的第一本电影。哦，那为什么我听到很多 kiss 的这个 kissing kiss right？ Yeah， 里面有 kiss delicious 啊，第一次拍电影，我很想知道，当年是19岁，对不对 ？Very young，very young。18，18岁通过这部电影，你就拿到了影帝最佳男主角，什么心情？什么心情？是不是当时觉得哇，整个世界都是我的？哦，For me it's very. For me, I never thought I'm going to even play a movie. I did it because the first movie I just want to find some money to help my mom. That's all. 哦，好孝顺。第一本我可以自己的电影，然后我也想非常感谢支持我的粉丝们在这边。OK， 好像还提到他妈啊，好孝顺呢。OK， 好，接下来下一个问题啊，没有工作的时候你喜欢干嘛 ？Sleeping。喜欢做些什么 ？When I have free time, I ride motorcycle. 哦，就刚才有谁说的，他骑摩托很帅的。哦，平时就喜欢骑这个，戴头盔吗？戴头盔吗？Yeah, of course I have to wear helmet. 真的戴头盔，不戴的时候，其实你的发型就会吹成这样，很帅。I don't make up the hair, so it's just regular. And I go very far with my motorbike. Very far. OK， 我很喜欢骑着摩托车，然后呢，骑到非常远的地方。我不太介意我的发型，当我戴着头盔的时候。当然，只要头盔不要拿掉了，一拿掉全憋的那种。来，下一个问题 ，Mario 最喜欢和崇拜的人是？喜欢。Of course, my parents. 哦，是家人 ，family parents。其他呢？其他有没有喜欢的人？中国有没有喜欢的人？章子怡。章子怡 ，Yep， 她有男朋友。It's okay. I like her in her movie and her work. 喜欢她在工作中的表现，对不对？很好的演员，对吗？好，接下来第5个问题，对于爱情你是怎么看的？哇，好深奥的问题啊！ For me, love is a very good thing because love makes us have power to do everything in life. 这个太官方了，大家都听懂了啊！爱给他力量。那我想问，标准是什么？标准，选择女友的标准。wife， 你选择另一半的标准，选择另一半的标准，就是对，女朋友喜欢什么类型？如果有。I don't really have my own spec, but I want one who can like what I do, and we can communicate, and my family like them too. 就是有共同语言了，对不对？可以交流。最重要的是要孝顺家人，对吧？这一点我们都知道。OK， 好，接下来我帮你来挑5个，好不好？我随意挑了，我们也不看，反正都一样啊。Yep。好 ，OK， 好，这个问题有点重复啊。你最喜欢的东西是什么？是摩托车吗？老爷车。Yes, motorcycle. 好，这个不算啊。滑板。
希望你经常来中国。你最喜欢中国哪里？白溜静，溜静是谁？北京。北京。哦，北京欢迎你。这是一首歌，把它上一下。你喜欢北京什么？它的天气你喜欢吗？它的天气哦，很浪漫的，就经常我们这么近都看不到彼此。Oh yeah, but yeah. Besides the pollution, I like the history. 啊，喜欢它的历史，对吧？它的首都、文化的积淀啊。下次我要带你去长城 ，Great Wall。Yeah, I went there. 不到长城非好汉。去过了。你有去过长城吗 I went there. 好汉。Okay. 好汉。I went there. 原来已经去过啊。过生日你最想要什么 ？Birthday。My birthday? If your birthday, what are your favorite? My favorite chocolate. 巧克力。Chocolate. 你最喜欢巧克力？哇，天哪，不公平，吃巧克力都不会胖的哈。胖？胖。It's okay. 没办法。I go work out. 哦，喜欢运动。OK。Mario， 你最喜欢自己曾经扮演过的哪一个角色 The one I love most is匹马。 The one I love most is 匹马。鬼夫。鬼夫。哦，因为鬼夫是到目前为止在泰国影史上票房最高的，对不对 ？Right？ 哇，马里奥，我觉得简直是一个被神护佑的男人。18岁拍一部电影成影帝，拍部鬼夫，泰国史上票房最高，所以你们喜欢他没有选择错啊。马里奥最喜欢杭州什么地方？好像你去的也不多。It's my first time here in Hangzhou, and I didn't went around so much. So I'm next to the lake at my hotel. Very beautiful. 哦，大家知道马里奥他住的这个酒店呢，离西湖非常近，只要跨一步就到湖里面了。大家知道那个酒店是在哪里吗？海域。这不是我讲的哈，如果他们去酒店不同意，跟我没关系哈。好，最后一个问题，希望马里奥呢可以跟我们多互动。杭州地区粉丝，今天有一部分因为过节没有办法来现场，希望你不要介意，但是他们都有通过网络在看。OK， 这不是个问题。OK， 但无论如何，我们再次要感谢这个现场到与没有到，还有在通过屏幕在观看马里奥首次中国行的所有的粉丝，我们现场的粉丝，我们掌声送给那些没有办法来的粉丝，好不好？谢谢你们。虽然你不在同一个空间、同一个地点，但是你们喜欢马里奥的心呢，可以让你们每个人彼此都联系在一起。好，谢谢，我们谢谢工作人员，把这个 KT 板呢可以先撤一下啊，谢谢。接下来这个环节很有意思啊，因为大家知道马里奥的生日是什么时候吗？12月。那现在是几月份？10月份。他10月份来到中国，来到杭州，他说自己呢要化身一个特别的人，给某一些人制作一份特别的礼物。这个礼物是他在现场会亲手制作，并且送给你们的。不用客气，因为我想问一下马里奥，为什么会要想说送一个很特别、自己亲手制作的礼物送给大家？The reason why I want to give this gift because I heard that all my fans they're born in this month, so I want to make something for them. 哦。因为所有的请上来的粉丝是在这个月生的，所以我想给他们一个小 cake。也就是说，马里奥知道，因为他是10月份来杭州的，他想问有多少粉丝是这个月生日的？有吗？鼓鼓掌。不要骗我好吗？今天来的每个人都10月份生日啊！刚才鼓掌至少有一大半，好不好？但为了公平起见呢，我想问一下，现场有哪些是今天生日？
身份证拿出来，身份证拿出来，没带就不算，好不好？我告诉大家，这是认真的。如果你刚好是今天生日，身份证拿出来，工作人员核实一下，Mario 亲手做东西给你吃，好不好？但在此之前呢，我们已经统计过，确实有10位粉丝是这个月生日，他们是谁？我们有请这10位粉丝上台，他们分别是胡贝、丁丁、刘俊宏、陈思怡、郑如、马超、赵文、孙艺楠、樊文杰，最后一个让Mario来报。常雨喜，常雨琪，有请这10位这个月过生日的粉丝，你看Mario还惦记着你们的生日啊，请到台上来。